现在调的主泥是调的最硬，看看它的效果稳定性如何？好像还好啊。要是把它录下来这个过程，我想找找这种效果。现在看减震是过减速带也没有什么声音，反正也就过来了。拐弯是为了看稳定性，也没问题。是，我就想看看它稳定性啊。它要是这是最硬啊，调到软，调到第二档。刚刚好像我感觉是我右侧的。对，就是传到，你看这种状况都没事儿。就刚刚在那个泥土那有坑的时候，它拐弯支撑力度其实可以加强，就怕它加强以后这种的声音再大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还是比较稳的，不过现在我用的是阻尼最大，感觉上很平稳。这个地方是蛮急的，后面晃的厉害吗？行吧，还行是吧？你坐在最后面也行，坐在最后面那个地方。你是看晃啊，对，还是看颠簸？看晃，颠簸也有了，你也能知道吗？这个山路来试车真的是好。